接下来我会给你看几套衣服，那你就对，你就简单的形容一下这几套衣服吧。好啊。哦，我觉得这一套的那个层次感非常的好，早上穿去学校，下午穿去跑趴的那种感觉。就是中间那个部分，我就觉得灰色还不错。就是那个颜色，那个渔网，我就觉得有点怪怪。为什么渔网是放在，是弄在手臂跟胸前？为什么渔网装外面是一个毛毛的像背心一样的东西？啊，我觉得它很像那个去市场或者是超市买那个装蒜头的那个袋子，渔夫装。这现在网子流行吗？哦，第二套我喜欢，觉得就是有点知性，但是又有点复古的感觉。因为这一套就是，怎么讲？我觉得很可爱，就是穿什么都好看的。哦，有点像裤子，有点像裙子，好像只适合腿短的人穿诶。因为它开叉的地方差不多开到膝盖那个地方，就是腿短的人穿的，有点像软体动物。我这样好吗？可以。啊，这好怪哦，这是假两件吗？哦，这件好透哦，会不会走光啊？我觉得这很像是什么中年妇女在穿的，不像是少女在穿的，我觉得。哦。这超像窗帘的，而且这大概是那种十几二十年前的窗帘才会用这种材质。这是窗帘吧？还是桌巾？还不错啊，算小洋装吗？我觉得是蛮正常可以走在路上的衣服啊。我觉得这套跟我平常穿的好像，只差我没有戴毛帽。我觉得这套很好看。哎，这一套我认真觉得还不错，我觉得。以专业的运动人士来讲，你这个运动装完全不合格，好吗？像是运动休闲的一个服装，帽子现在是故意就是要戴不戴的吗？嗯，吊带裤我觉得很看人穿，我觉得它还蛮适合的，就是有一种邻家女孩的感觉。我就突然想到你叫小兵啊，我只看到膝盖以上而已，好。那其实这一套啊，就是最多那种长辈会说啊，你裤子为什么要破洞？我个人是蛮喜欢吊带裤的，那是小兵装啊，就吊带裤就跟一般的 T 恤，这也蛮自然好看的、啊。哦，他的那个发带非常的韩风。嗯，这一套他是要下厨吗？还是要去洗澡吧？跟那个把头发往全往后梳，感觉像是居家风，就是身体下面像穿睡裤一样，然后中间就是一个奇怪的 T 恤，就是像是辛普森。对，我觉得第二套也这也蛮 OK 的啊，蛮有他个人的风格。